OK， 今天要介绍的是5075包装盒。Echo 的包装盒一向算是还 OK 的 ，PC 定，它赠送的原本是钢定，防尘盖，预备的细胶，把轴，白色的把轴器，真不接帽，蓝色的。但我觉得一开始黑灰比较好看。Type C， 金色旋钮也是送的。5075它的外观算是还 OK， 但是内部的细节有蛮多地方需要改进。第一个就是它卫星轴，我们来听。这个有点像在打仗。其实 Echo 这种大厂应该要好好的去弄一套卫星轴。它最漂亮的地方就是侧灯条。如果没有这个侧灯条，应该完全不行。拆这种上下盖啊，要用塑胶的这种撬棒，才不会伤到你的上盖。这线一条应该是连接那个分离小板，一条是连接电池。TTC 的轴座应该算是还不错。这个部分其实就是我们把它预附的这个细胶旁边的部分，它有突出一小块，我们把它剪平，然后换成就是 Poron 材质的垫片。这边它凸出来的地方，我们用这种小剪刀把它剪掉。然后上下都贴这个 Poron。那第一是为了看它可不可以更软弹一点，然后第二就是为了我们觉得这个 Poron 其实它的减震效果会比较好。后来发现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，它旁边侧灯条那个灯珠会撞到这个下盖，它旁边就是灯罩有个凸起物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用这种我记得是1mm 吧的那个 Poron 去垫，就是粘住它那个撞击接触面，让它在按压的时候不会有就是塑胶敲击的声音。所以这其实问题还蛮多，因为你做个 gasket， 然后就你往下按，反而会造成杂音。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它底下有一个波动切换连接方式，就是切换 Mac 和 Windows 还有 USB 那个连接方式，它会和 PCB 接触，你按下去的时候会和 PCB 接触，敲击会造成杂音，所以后来我们就就是一样是用小剪刀把下面有一个凸起的地方剪掉。要拆一次这个上下盖，就是这边，我们把凸起的地方把它剪掉，留最下面一小部分就好。凸起的地方就是会跟 PCB 碰撞的地方。
我觉得它这个下盖设计，还有中间那2颗圆点也是，我用 Prong 薄的 Prong 把它垫住，不然中间这3个点撞击都会有声音。所以其实它设计，我觉得是说实在真的是不太 OK。光底下会撞击的这几个点，就已经有那么多杂音了，所以它不是一个我觉得它这么大一个厂，它设计出来的东西应该要去做这些检测吧。没道理说你做一个 gas key， 然后按下去，左边灯条、右边灯条，中间2个点，然后下面地方碰撞居然会有声音，我觉得是我非常不满意的地方。所以你说推荐吗？我不会推荐这个。OK， 那我们听个打字音，这是调整完了。OK， 做个结论，它是一个卖外观的套件。那它的键帽还有它的侧灯条，我觉得算是一个亮点。然后新手如果刚接触，你拿到这个套就会觉得哇好漂亮，可是后来发现它其实有蛮多小小的问题所在，所以我自己是不建议一开始就买这把，因为你会觉得说。一开始觉得外观很漂亮，但是最后发现它其实问题蛮多的。然后再加上它卫星轴真的是非常恐怖，打仗听过吧？打过来了那种感觉。OK。